飞机上空姐的内心活动，又碰到你了，最近飞得挺勤的啊，可不是吗，姐？每次遇见你都可开心了，特别愿意和你飞。也不知道我怎么排的班，我怎么天天半夜红眼航班呢？你去忙吧。真丢人，对面有乘客，真困呢。你看我干啥呀？你也睡会儿觉呗。啊，先生，洗手间在前面。老妹儿，你要是困你就睡会儿，没事我给你看着。啊，没事没事，我不困。不困啥呀？又打哈欠又点头的，我给你看着，有事我叫你。啊，真不行，公司有规定，飞航班如果睡着了有处罚的，可严重了。我还能举报你啊？正好我坐你对面，旁边没人，你休息会儿，飞机下降我告诉你。那谢谢啦。今天碰到个好大哥，眯一会儿。女士们、先生们，我们的飞机即将下降。老妹儿，飞机下降了，刚广播完。知道了，谢谢啊，王主任，飞机马上下降了，您看您还用洗手间吗？王主任，好的，那您休息，王主任。姐，这是哪个王主任呐？咱们航司巡查组的王主任。巡查？咱们航司不定时巡查，看看咱们机组有没有什么违规操作。那我太违规了。你没干啥吧？没干啥，好事儿。我就是不小心睡着了啊！整个机组都得扣分。你最近休息不好啊？家里装修整的焦头烂额的。我家也刚装好，当初不太懂装，就这些。幸好有周小芳，点设计我家，输入小区户型就能免费生成匹配的3D 设计案例，照着装就行了。它还有智能预算，输入户型面积就有全面报价，像人工材料费一目了然。没事，别害怕，他不一定注意到你。他太注意到我了。别上火，这都12点了，估计他刚才睡着了。他睡啥呀？整不好丢我一道了。另外，这都讲证据，没证据，到时候你就不承认呗。哎呀，啊，我来。证据确凿了。麻辣串大姨的内心活动，阿姨，我自己选了啊，随便拿。哎呀，啥意思？掉地上捡起来，这大姨不能直接放里吧？盯着我也不好放回去。这就得直接扔了，这不能再放里了。啊盯我干啥呀？真烦！老头儿，咱家那垃圾桶搁哪儿了？那不就在你脚底下呢吗？就搁这儿了哈，搁我脚底下了。白瞎了，这就得扔桶里了。扔了就行。姨，那我自己调料去了啊。好嘞。马上收摊了，这串没卖完呢，下多了。大娘有没有新串了？我这都刚下锅的，快收了。平时1块，这会儿8毛，吃点啥？没有爱吃的了。没啥玩意儿了哈。快收了，你要吃5毛钱一串。这都煮大劲儿了啊，拉倒吧，这整不出去了呢。那孩子吃不吃麻辣串？这些合你5块钱，你就算2毛钱一串。不吃了，都煮黑了。妈，你真不行了。芳芳，来呀，来吃一个来。哎！奶奶，我想吃这个。咱不吃。那我想吃。你听奶奶的，这玩意儿埋汰啊！多冒昧呀！哎呀，是不是吃闹肚子了？啊，我想上厕所。啊，去吧，给你纸。哎，你这有点拉吧？那你用这个销量全国领先的德优14纸，植绒面料，柔软又亲肤，加大加厚设计，不易破不易渗不粘稠，擦得更干净。你试试。奶奶，我想吃。你说我吃还是不吃啊？喊你吃你的啊，姐姐你别吃，我奶奶说这玩意儿埋汰，胡说八道。飞机上空姐的内心活动，你好，欢迎乘坐武川航空，红红火火麻辣火锅和步步高升黄豆猪蹄，你需要哪一种？哎呀妈呀，吃这么好还能吃火锅？那我想要火锅。那红红火火麻辣火锅配饭和红红火火麻辣火锅配面，你需要哪一种呢？这样也太多了。那我俩一样一个吧。好的，老干妈辣酱来一点吗？还给放辣酱，来一点。煎熬解辣的银耳羹要来一点吗？哎呀，我今天这机票钱花的真值啊！另外，本月新品钵钵鸡要来2串吗？啊，谢谢，吃不下了。现炒的回锅肉来一勺吗？是真整不动了。粉蒸肉来一碗吗？吃不动了，哪有正经航空公司这么发饭的呀？武川航空打造空中美食皇宫。妈呀，他又来了，我吃不动了。现烤的小面包来一点吗？不吃了吧，整不动了。武川航空特色餐包，松松软软香香的。不是你没有指标啊，发不出去扣钱呐。你干啥呀？我往下蹲一蹲，就为祝航空名不虚传的，要2个。武川航空必须撑得你直哼哼。哎呀妈，得亏上个厕所排一排。这么多人呢？不是你们搁这排队干啥呢？排队上厕所嘛，这撑叮当的，前面快点吧，后面站不住了。
包了。你这厕所不得劲儿，和家里差太远了。那肯定啊，咱家那是惠达最新款007 Max 智能马桶，3档侧距智能感应，脚踢翻盖翻圈冲水，上完温水冲冲，热风烘干，还有魔术泡隔异味，老舒服了。那啥，空姐你过来看看吧，不知道谁那厕所干堵了。啊，来了来了，富川航空不仅环保，还得管通。妈呀，他又来了！快快快，装睡觉，装睡觉来。女士，你已经10分钟没有吃东西了，麻辣兔头又来一个吗？美女，别整了，我上飞机前是细狗，这下飞机你都能出栏了。飞机延误时的内心活动。女士们、先生们，很抱歉的通知您，您乘坐的 DJ857航班由于天气原因无法按时起飞。哎，你得有个点儿啊，具体几点呢？我上哪知道呀？我是地勤，我也不是开飞机的。先生，您再耐心等待一会儿呢。我等啥呀？净骗人！我都查了，广州根本没下雨，啥天气原因呢？真较真儿，我咋说呢？编一下吧。是这样的，哈尔滨到广州经过的，哎呀，都经过哪个城市啊？西安下雨了。西安，他也不经过西安呐。不经过吗？我就一个地勤，你们老难为我干啥呀？长沙经过吗？长沙也不经过呀。那经过哪儿啊？那重庆呢？啊，那好像是经过。太好了，那就是重庆下雨了。女士们、先生们，由于航空管制的原因，我们的飞机还在等待。这怎么还等呢？我管制啥就飞呗。不好意思，先生，刚才下暴雨，前面的飞机积攒的有点多，我再问一下机长啊。催，我也着急，我从起飞那秒才开始算钱，我这都属于白干。快点吧，我们到那还有工作呢。机长，乘客有的安抚不住了。好嘞，收到。塔台 DJ857能不能先推出去，走2步就行。哎呀，动了姐，应该快起飞了。空姐怎么走2步又不走了？都半个多小时了。对呀，你们这是干啥呀？机长，能不能再走2步？乘客要崩溃了。塔台 DJ857能不能再挪一挪，走2步就行。哎呀，真好，走2步就行。女士们、先生们，由于目的地广州暴雨，我们的飞机即将备降在西安机场。什么玩意儿？不到广州你降西安干啥呀？是啊，到广州这资料送到客户手上，项目该黄了。这个问题我给您解决，用这个扫描全都王 APP， 手机秒变扫描仪，纸质文件分分钟电子化，把电子文件先发给客户，方便。而且现在搜索下载扫描全都王 APP 参加活动，还有机会领取1万元现金大奖。这一天你们如意航空我们真服了，一点都不如意，晚点还备降。我也不想啊，广州我都约朋友了，寻思下班整2缸呢。实在不好意思，确实出于安全考虑。去西安干啥呀？干啥？那能干的可多了。我下飞机先干个油泼面，再配2个肉夹馍，饿了。旋转小火锅的内心活动。哎，姨，2位啊，坐吧。要啥锅底儿啊？我要辣锅。那我要菌汤的。辣锅都是勾兑的。那菌汤也是勾兑的。你这锅底儿吧都自己熬的啊。那个调料台搁后面呢。一样，这菜有点干吧？还有新的吗？啊，哪个啊？有。姨给你换新的啊，这给我来。姨这菜都搁底下呢。盘儿啊，你看这盘行不？哎，这盘还行。一样，这香菜没有了，还有吗？有的是，一个一洗啊。这玩意儿洗容易坏的。好了，孩儿，这个够吃不？你看我就说吧，他家又干净又新鲜，一干净，那埋汰一点我自己都过不去。我想吃那个丸子，我等一会儿。呀，就该麻了。他是不是又放回去了？啊，他都放自己盘子里了，沾着汤了，这还咋吃了？我真服了。他喷哪个上面了？好像是鱼豆腐，我还想吃呢。哎，我真无语，咱俩做他下家，真背。呀，老公，什么人能吃那么多串串，好可怕啊！我只能吃下老公碗里的一点点，一会儿分一点到我的宝宝碗里。还是我宝宝可爱，每次只吃一点，好可爱。嘿嘿。哎呀，我肚子来劲了，我上下厕所啊。哎呀妈呀，3天没拉了，这火锅劲儿可真大呀，以后得常来呀。哎呀，我也不行了。哎呦我去，每个屁都不简单，痔疮犯了，火死了的。试试西乡印的云雄式厕纸，比一般的品牌都柔软很多，国民大品牌，纸张又大又厚，湿度刚刚好，不像大鱼的菜那么干巴。我看还添加了芦荟精华，和君君说拜拜，清洁还舒服。很难想象，女生不就吃宝宝碗就可以了吗？她们怎么吃那么多？啊，宝宝声音太大了，被别人听到了。哎，你的锅里下羊肉啦？没下呀，咋的啦？那咋有股烧味儿呢？租室友带男朋友回来时，房租每个月25号交，你们几个合租的全是女的，别带男的回来。有啥事给姐发消息。哎，好嘞，姐。终于换一个离公司近点的房子了。这几个室友都是干啥的呀？哎，我新来的，我住这屋。挺高冷啊，这下午2点多才醒，不上班啊？不是不让带男的回来吗？谁呀？新来合租的。出门口吓我一跳。
我这跟不跟房东说呀？说的话以后咋相处啊？不说那也太不方便了。老妹儿咋的啦？啊，那个啊，我一会儿再给你打。打电话呢？啊，没有。我朋友终于晚就走，你别多话，也别多事儿。说那么多干啥呀？他能咋的？打火机呢？他是啥意思啊？威胁我吗？你上手不能敲门呐，烦死了！真是无语，恶人先告状。哎呀，这烟味也太呛了。你这能不能刷一下马桶啊？哎，你别整我，还有人呢。你愿意看看呗。哎，你别闹了。这房子租的真闹挺。几点了？妈呀，3点了，上个厕所吧。你能不能喝快点儿？喝。那谁呀？你喝你的得了啊！是旋转小火锅的内心活动。你这儿刚收拾完，你俩坐这儿吧。要俩辣锅啊！要俩辣锅！妈呀，这真老些流啊！我白瞎了。那我到了啊。哎，你干啥呀？啊，这上一桌剩的，给我。急呀，再给我加盘蟹柳呗。好嘞，马上来啊。拿保鲜膜去，上菜。啊，蟹柳。这蟹柳就非吃不可吗？吃完了吗，媳妇儿？吃完了，我也差不多了。准备啊，你俩吃霸王餐。服务员，你这什么玩意儿？搁里边吃出来的？哎呀妈呀，不好意思，那洗菜的时候可能没注意。那啥，你不要钱了。行，下回整干净点的。那我这咋整啊？我不能再放头发了。那姨，你家锅底也太香了，你就吃吧。姨家这锅底涮鸡垫子都好吃。嗯。姨，你家这锅里这是啥呀？你说这涮鞋垫子能好吃吗？不好意思啊，你那个锅底也不要钱了。这怎么事？我有点闹肚子呢，想拉粑粑。你咋老想拉粑粑呢？谁到了？有时候吃点辣的还火死了的。那你用微辣山楂花遮色纸啊，纯水零添加，不含杀菌剂，用着才放心。你瞧这凹凸印花擦的多干净，加大加厚还不容易破。适合我这种有痔疮的。你俩这是实在不好意思啊。那个一会儿算钱的时候就算那一份就行了啊。谢谢啊。你放啥呀？我还放啥呀？一个放头发，一个放鞋垫子，你俩用都给我整绝了。姨，你家这也太不卫生了，这怎么还吃出砖头来了呢？你咋搁这儿站着呢？不是，他鞋垫都免了，我这砖头我差啥呀？